塞斯勒葡萄酒，这个它是来自于一个法语的音译名字，叫 Cécile。Cécile 呢，在法国是一个酒神的名字。勃艮第的红酒会，你们知道，它其实是非常传统的一道法餐的代表。勃艮第红酒烩牛肉啊，它就一定要用勃艮第的红酒，因为勃艮第的红酒呢，它是用那个黑皮肉酿造的，它有很独特的风味，然后它喝起来很细腻。法餐它讲究的就是一个精致的烹饪工艺，很讲究仪式感的。Sometimes I ask you, and then I ask you over. 牛肋骨肉切成3厘米的方块。腌的话呢，就要加海盐啊、胡椒啊、一些香料啊，大概腌2个小时。煎到啊一成熟的时候，泛黄，然后四面封边。接下来呢，要把这些配料啊炒熟。一些配料香料加进这个炖锅里面，然后再放上红酒，红酒给它盖面。牛肉放进来了，炖4个小时。其实我们就在弘扬一种精致优雅的生活方式。那我们就希望从餐和酒的完美的搭配上面，来给大家呈现这样的一种生活方式。我现在正在酝酿写一本书，叫《中国菜、法国酒、中国菜》，包括我们的湘菜如何跟葡萄酒的搭配。红烧肉会首先会有一点点甜，第二个有一点点腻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你搭配普通的红酒肯定不是特别好。最理想的其实就是搭配我们的一些贵腐酒以及一些白葡萄酒，豆角鱼头啊，这些我觉得都会搭配一些白葡萄酒会比较好。勃艮第烩牛肉当然要搭酒呀，勃艮第红酒烩牛肉再搭一瓶很好的勃艮第特级甜，那当然是最好的，没有特级甜喝我们的一级甜也是很好的。我是在大学做访问学者，接触了很多法国的当地的朋友，他们之间就有很多是酒庄的庄主，差不多5年时间，了解法国人的生活，了解法国的葡萄酒文化。2018年我回来，然后就组建了塞斯勒葡萄酒。中国人可能很多饮酒，我们不管喝白酒还是喝葡萄酒，都讲究的是一种江湖的方式来喝，一口干啊。那法国人不一样，可能他们一杯酒可能喝一个晚上，因为你看到好酒啊，你要慢慢的去欣赏它，回味它。我觉得这个过程对自身其实是一个修炼的，和我们的茶一样。为什么要摇晃呢？这个酒里面都会有一些二氧化硫的气体，摇晃的过程中的二氧化硫呢就会很快的迅速的挥发掉啊，这样就不至于影响它的香气。我毕业以后就在电视台，然后我最早做收视率分析，在总编室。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们在机房里面最多好像1个星期都没回家。2008年我从广电离开，成立新活动传媒的时候，我们迅速发展，但是后来到2013年，突然国家对这个政策的变化断崖式的改变，我们就开始考虑转型。第一步我就出走去法国去学习了。在国内我们做传媒其实是很辛苦的，让我这个性格其实以前很急躁，那么我到了法国以后呢，节奏慢下来了。
所以说年龄的增长嘛，我觉得应该是开始去享受生活，叫生活跟生意如果能够结合起来，是我追求的一种生活方式。然后我也希望把这么一种生活方式能够带给我身边的朋友，我觉得他们平时太累了，静下来思考，享受家庭啊，享受这个大自然啊，享受美好的食物啊和红酒啊，带给更多的人美好生活，对美好生活的期许。